家好，我是小静，欢迎收看 Maxoner 大设计。除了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太阳能，环保的风能也慢慢流行起来。德国斯图加特大学的一个学生团队 Inventus 就研发出来了世界上第一款纯风力推动的三轮车 Vantomobile， 让你在陆地上就能享受帆船一般御风前行的乐趣。它是由轻巧的碳纤维制成的风力车，重量不到136公斤。它的顶部装有一个双旋转轮，这是最主要的驱动装置。旋翼通过带动轮子转动，从而推动自行车前行。但是空气中产生的阻力会影响速度，所以他们通过风洞测试来找到最合适的旋翼角度，以获取最小的空气阻力。驾驶员还能用一只手来操控旋转轮，必要的时候还能手动进行加速。这样的设计可以强化风力车的效率。它的整个旋翼还能和风帆一样在水平方向上进行调整，来达到最大的受风面积。为了让它适应复杂的道路环境，队员们还设计出了一个变速器，用链条挂接在不同的齿轮上进行换挡。风力车的最大速度可以达到每小时24公里，是当时风速的65%。未来他们希望速度可以达到风速的100%，为此他们也正在努力。风能确实很环保，不过没有风的时候就很无奈了。视频元素来自 First Pioneer， 由 Maxoner 创意公园翻译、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axoner 创意公园。